今天我们来拆一个 MCU50空盒版本，我们来安装一下硬盘。打开说明书、主机、配件螺丝、螺丝刀、壳片、数据线。打开主机，然后我们找到这颗螺丝，取下螺丝，用壳片把后盖撬开。打开后盖后，我们找一个硬盘，2.5英寸的。好，拧上螺丝，装上，对称插进去，放好。好，这里按一下。打上螺丝，这就完成了，可以开机测试了。